后来乡亲啊，让20档，今年的国庆烟火中回高雄港来举办，精彩的画面，咱先报给乡亲看。 在高雄的音乐中，五彩缤纷的烟火出现千变万化的多样，点亮港岛夜空。2002年国庆烟火经过20年，重新回到高雄。烟火暗会伫高雄港湾海景第一排举办，360度拢无时间，除了有在地团体演出，头一摆动用7台平台船。 配合超过100发的12寸、16寸的大型烟火弹，跨度超过3公里，要交响乐团现场伴奏。大型活动要办，防疫当然袂使放松。今年暗会采取分村分流10连节方式，入场人拢要注文，观赏人数为69万降到2万的人。当然在每一个入口。 说进行这个人流的一个管制之外，那另外一方面也在整个包括社交距离跟整个整体的防疫措施包括这个总体的容留数等等这个部分也都会做严格的一个管控。我们会启动跟1922，也就是大家耳熟能详的疫苗注射系统，我们把它导入。 东亚运的选手江念欣、高典宏讲真期待海上的烟火，应该会拨空来看一下，对，来体验一下，而且就在海边这样就很享受的感觉。国庆烟火重返高雄，高规格防疫变成国内头一场防疫降低人数的大型活动。受到疫情重伤的观光产业，即马准备要迎接人潮甲商机。